怎么了？我想你了。这么突然？想你还要分时候？你有点反常啊。不反常，我想和你讨论一下未来的工作规划。好，你说，我听着。 我本来是打算过两年再去西安开工作室的，但是我现在改变主意了。这两年配音领域发展极快，不管是线上还是线下，既然喜欢那儿，就早去，早站住前期市场。上海和西安联动，旧工作室带新工作室。哇，石老师，你这是迫不及待的想先占山为王啊？我是土匪吗？占山为王？我要是土匪啊？

你这是在干什么、啊？在占你便宜啊！啊！你今天真的有点格外爱你。啊？ 我弄好了，去洗吧。好。 浮生若梦，为欢几何？独有时宜，为我所求。你今天聊挺久啊。还去听了戏。你还听戏了？迫不得已去的。 母亲她要和二叔聊事情，也不能放着那些客人自己听戏，所以我就陪他们听了一会儿。嗯。哦，对了，我忘了问你，我为什么叫周牧师啊？啊、哦，我觉得周生牧师不是特别好听，周牧师比较合适一些。为了名字改姓，不怕你妈妈气你愁啊？没事儿，这种事情。 我可以做主。哦，嗯，你想不想要孩子？想。想过要几个吗？ 啊，想没想过要男孩还是女孩？男孩女孩都可以、啊，如果是双胞胎就最好了，一胎生两个，省时省力，一个像你，一个像我哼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啊，我觉得今天晚上其实挺合适的，是吧？ 陪着我穿过光年的梦，我明白，只一眼就能确定那是终点，怕什么？分写，分享有你的世界。我准备好了，余生续写的诗。